体都被你吓跑了，你让我怎么向他们的家人交代？小家伙，你哪怕积一辈子阴德，也成不了仙人。不，善有善报，只要我送的尸体够多，佛祖就会让我成仙。前段时间，真龙托梦于我，言我命中虚度3场情劫，以后我怕是陪不了你了。我是阴间派往阳间的赶尸人骆明熙，任务是将枉死之人送回故乡。我与仙燕相识千年，她是在京都化形的一条青蛇，也是我一直暗恋的小月光。只不过因为天性胆小的原因，我一直不敢逼动她。我不曾想那夜一别，再见已是下个100年。也曾沉溺于春水，醉呀醉。此人生前凄苦无比，本是以渡魂灵得知，他原是在京都化形的一条青蛇，你将他送回去吧。谢燕，你怎么成这副样子了？心也被挖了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此行须经福州、南阳、姑苏，你好自为之。谢燕，你放心，作为一个优秀的赶尸人，我一定将你送回家。你怎么不跳啊？难不成是不会？看到了吗？你跟着他学就可以。哎，算了，你太笨了，我还是背你走吧。怎么一到福州城怨气就重起来了？不行，这个样子下去，即便送回了京都，你也无法转世。让我替你驱散过往的怨气吧。谢燕，我喜欢了你10年，为你掏心掏肺，难道还比不过他吗？我这嘴巴是怎么了？我操，好高啊！郡主，你放开他，我只当你是朋友，并无非分之想。好，谢燕，你别激动，我这就放开他。灵儿，难怪怨气会这么重，原来是心上人死了。郡主，你害死了灵儿，如今是来杀人灭口的吗？不是，我放肆！郡主就是福州城的天，我劝你谨言慎行，否则郡主将你脑袋扭下来挂脖上。你闭嘴！好的，郡主。希燕，我知道你心里肯定很难受，但是你要明白，心上人可以有很多个，我不介意上位的，只要你心里能好受一点。况且孩子还小，推着玩呢，你就别生气啦。闪开！放肆！郡主就是福州城的天，你不过是富商之子，也敢推搡郡主，小心郡主砍你的头！你闭嘴啊！好的，郡主。谢燕，人死不能复生，你要往前看，至少你还有我呀。我身体不适，便先行回去了。谢燕，你等等我！放肆！你胆敢扔下郡主，小心郡主砍你的头！你怎么了？摔到哪里了？嘿嘿，我就知道，谢燕，你是喜欢我的，对不对？郡主误会了，即便摔的是阿猫阿狗，我也会关心。只是我心中一直不明白，郡主到底喜欢我什么？其实吧，我们已经认识上千年了，我们有过很多美好的回忆。虽然现实无法在一起，但虚幻的世界中可以得偿所愿，我心里也是高兴的。
你该找的不是夫君，而是大夫。判官告诉过我，爱情能消除一切怨气，只要谢燕喜欢上我，一切都会迎刃而解。郡主，你在干什么？当然是温暖你啦。嘿，抱抱，你是不是就忘记了烦恼，忘记了过去的忧愁？男女授受不亲，郡主慎重。反正迟早都是要嫁给你的，我不介意奉子成婚。我只是一个商人，配不上郡主。没关系，你瞅瞅，我身强力壮，以后我跟你的商队互标，保准贼人不敢窥探，这样还能省下好多银子呢。你谢燕哥哥，我回来了。灵儿，你没事，真的太好了。哥哥还以为你已经死了。郡主为何在哥哥床上？你们难道已经……你误会了，我不喜欢他，现在是，以后也是。谢燕，你太可恶了，怪我对你这么好。坏蛋，亏我好心为你驱散怨气，早知道不来了。灵儿是我固有之女，我答应过她的父亲，要照顾她一辈子。所以你要娶她？兔子还不吃窝边草呢，你简直不是个人。曾经的郡主嚣张跋扈，如今怎的变成了爱哭鬼？不要你管。好，我不管。天色已晚，郡主早些回去吧，省得招王爷担心。谁稀罕掺和你们的莺莺燕燕？走就走。哼，郡主，别怪我心狠，是你先破坏我与谢妍哥哥的感情。呀！你们要做什么？小姐有命，杀了他！不要！动他者死。你没事吧？你是谁？十殿阎罗墨尘。哼，小鬼，你兢兢业业送王者归乡数千年，我皆看在眼里，好好干，10000年后啊，我给你升官。好嘞，大人放心，甭提10000年、100000年也可以的，只要能成仙。我要去给其他小鬼画饼了，再见。郡主，你没事吧？滚！你干嘛？谢燕，你没事吧？这些人是他派来的，你该找他问个清楚。什么？谢燕，你想杀我？他们的确是我府内家臣，但我并不知晓此事。郡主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查出幕后主使。郡主，扪心自问，其实你不做作的样子也是蛮可爱的。哼，我是恶毒女，吃人不吐骨头的那种，你最好离我远点。我与郡主相识10年，最知其秉性喜怒无常，为何最近他好像是变了一个人，变得讨人喜欢？他该不会真的要离我远远的吧？其实也不能怪他，毕竟他看起来就不太聪明，管不住手底下的人也正常。这家糕点铺子的杏仁酥最是好吃，我小时候便是这里的常客了。郡主，等我一会儿。好。姑娘闪开，闪开！
郡主。爷爷，你怎么了？你别吓我！郡主，别好。爷爷，你傻不傻？我早就死了1000年了，不怕被撞。可你，怎么散架了？大夫，他怎么样了？估计一辈子也站不起来了。郡主，节哀。什么？成了废人，谁能经得住这种打击？万一他想不开，癞蛤蟆一吃，小舌头一吐，我岂不是要守寡啦？你是哪家姑娘？谢燕，你不记得我了吗？姑娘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敢问我们认识吗？谢燕失去了2条腿，也失去了从前的记忆。阳光洒下，小院宁静，我与她讲着关于我们的曾经。那时的你尚未化形，还是一只见人就怕的小青蛇。我将你捡回了家，然后以秘法助你化形。此后你便一直嚷嚷着想要成仙，后来你就去渡劫了，结果心都被人掏了。姑娘的故事很是有趣，谢某非常喜欢。那个，你还能娶我吗？谢某虽与姑娘初见，但不知为何，心中竟升起爱慕之意。若姑娘不嫌弃，谢某一介废人，谢某自愿娶姑娘为妻。真的？谢某对天发誓，此生唯爱姑娘一人，绝不朝三暮四。若违此事，余生凄风苦雨，不得善终。好，我相信你。下雨了，我带你去躲雨。谢某一见钟情的小花猫，被雨水浇成了落汤鸡。那日阳光正好，我与谢燕的婚礼如期而至。她是小瘸子，我是小傻子，我们就是所谓的天作之合。郡主可是王爷的宝贝疙瘩，若敢辜负，小心王爷砍你的头。好啦，你下去，不要吓到谢公子。好的，郡主。一拜天地。和着相思摇，梦里和你一起等破晓。这是舍妹珍藏的青梅酒，旁人可是难得一饮。郡主，来。好。谢燕，你背弃了父亲的承诺，娶了她负了我，这可怨不得我。谢燕，你怎么了？酒中有毒，吐出来！什么？郡主，谢燕，福不至，祸双行，我好像要吐舌头了。原来这就是谢燕的怨气所在，你也太没用了吧！被撞瘸也就算了，怎么还被人算计给毒死了？不过还好，怨气总归是消散了不少。走吧，我们该上路了。哎呀，傻姑娘，放弃吧，下一站你扛不住的。不，我要将他送回家，帮他投胎转世。这是我的职责。
尽职尽责的小鬼，此间终了，便来做我的秘书吧。哼，可笑南阳不晚，春风不归。这是和离书，唉，瞧这上面的灰尘，应该有些年岁了，也不知是哪家的傻姑娘被休了。谢烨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这么大的怨气？